我觉得最大收获是把我们现在哪吒团队做了一个阶段性的总结，它是我们现在非常好的一个里程碑，让我们能够总结一下我们过去7年做了什么样的事情。那我们也在此过程中非常积极，我们在未来的7年、未来的10年、未来的20年，我们要去做一些什么样的事情？我们还有很多空间吧，就是说包括这个赛事本身。但是我觉得今天这个赛事的教育意义还是挺大的。那么未来呢，我认为我们还是专心做自己的事业，把产品做好。今天路演完之后，其实我们的平台已经有很多人来注册，很多人都来使用我们的产品。